不是，你看，哎，申哥比我又高又帅，你为什么找不着女朋友？我真有点不相信。这是从那个卡梅拉家里面拿的这个布底子的。那天说是我准备弄一串，刷出来一串好的，他们那弄得黑不溜秋的，你知道吗？我正在刷这个金刚的时候，刚才收到那个小申的微信，因为昨天本来说是要带我去做签证的，然后下雨了，他没有来，他今天跟我说可能一会儿要过来。我和东东在这儿健身。你要办签证，你跟我说，我骑车带你过去。小申呢，他是有摩托车，你知道吗？他去那边比较容易。他说可能一会儿要过来。我和东东一块儿过去一会儿。一会儿带他。小申这个人其实应该是从去年吧，就是3个月之前我就联系过他。我在迪拜的时候就联系过他，然后我说我可能要去尼泊尔，然后那边也没有特别好的朋友，感觉咱俩脾气还挺合的，因为都比较实在。他是视频也比较真实，然后他说他在乡下不方便，那个时候我刚好来加德满都了，我就没去他那个地方。这是那天我在那个东东那儿玩，刚好就无意当中碰见他了，一聊还挺能聊得来的。一会儿就带他去这个侯庙，去侯庙去玩，带他参观一下我的这个房子。150 rupees. 70我记得好像是，是吧？有 OK？ OK。150。150. 啊 OK。You cooler? No cooler. OK. Thank you. 刚才我给他发位置，这小申开着摩托车，带着东东找我找不着啊。哎呀，我那个位置确实不是很好找，但是离红庙很近。现在我就去找他们，我重新改了一个位置，就是让他们在门口等着我。你们的车呢？你的房子是真难找。啊，那个房子。但是我们的智商太低了就是摆不到。他去停车去了是吗？停好了，在那等你了。在哪呢？啊。Thank you。要玩我看。哦，从这走，小申，从这走，从那走。别走。走到一半的时候，从那边绕一个大圈子再进去，是吧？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跟着他来过一次。小申，你是去过吗？这个可以直通顶。没去过，那就跟我去转经道吧，知道吧？这个地方比较好。大家好。你住的这个房子实在是太难找了。待会带你们。700-800迷路了还。待会带你去一次就知道了。其实就第一次，很近，就离着马路。你看我走到这5分钟不到5分钟就到了。然后上去去红庙逛逛吧。走。这。啊，注意你们的包啊！猴子他会抢包的，你不要逗猴子。这儿，你发的是在这儿，他们这边这个位置，我说那可能我发错了。我说不是，你看，哎，申哥比我又高又帅，你为什么找不着女朋友？我真有点不相信。他比我高很多哎，我现在你1.7米几吗？1.7米几啊？1.74米。我不到1.7米，我7.1，我不到2米。但你7.1怎么这么看起来跟7.8一样的？对，你穿的什么鞋啊？我感觉我不高，这谁也不增高。对，你俩都比我高好吗？我就感觉很高啊，我自己感觉不到。对，我这有点不相信，你这为啥找不着女朋友呢？3厘米怎么差距这么大呢？缘分没到吧？缘分没有到。加油！我相信你一定在这会找到的。是，加德满都女孩子挺多，我感觉还是机会很大，有机会。我前两天认识那个女孩，我到时候把照片发给你，你要是看上的话，我到时候可以给你引荐一下。可以，对吧？行。你要是看不上，那就算了，到时候私下说吧。可以。好。小申在帮东东抓拍这个照片啊。这人太多了，这。
photo. Okay, photo. You are from which country? Okay. Video and Not photo. photo. Okay. Understand. Okay. OK， you are welcome。现在帮他们拍完照片，小申一直在抓住时机啊，看能不能拍一些那个女孩的照片。不过东东是比较在行了，因为东东的设备比较大，不像我们的设备比较小。This is my video, like video, my friend. OK。Chinese language. Oh, wait. Wow, your English very good. Yeah. Okay, change English. Okay. Okay. 小陈过来加上吧，小陈过来合个照嘛。啊，买怎么说？我要跟他合拍照，这边咋说 Together.？May I together photo？ May I together photo？ My English little. My English. We also don't understand your language. Together photo. Group photo. Together photo. Okay. This is my friend. Chinese friend. Oh, hello. Wait. 对对呢，我们。你要给我拍一张啊！我们俩一块拍一张。 अब खोइ त तिम्रो कुन हो? 你看。哇。这就体现出。哎 ，together, OK, together. Three together, OK, thank you. Come on. 看，来 ，OK， 3个人，头稍微低一点，不要低太多。OK 了，这么快啊？OK，Thank you。他们都很好看，是吗 ？So nice，哇 ，1 2 3 4 sister，哇，我看这个一定很好看。哪个好看？我觉得我喜欢最边上那个。哟，他要这个，就这个。这个也可以。他挺活跃的，对，他也好看。我喜欢最边上的这个。OK， 这个。OK。我喜欢这个。不行，我要买个摄像机。东东，我要买个摄像机。太沉了啊！对，开玩笑，对。因为你不拿这个去挣钱吃饭的话，放在这里是吃灰的。对，快！我也不是拿它挣钱吃饭，嗯，所以我几乎是让它吃灰。我喜欢这个女孩。这个脸。真要加他们联系方式。成功搭上他们4位，尼泊尔的。这个地方是侯庙的顶上啊，可以看得到整个加德满都的。哎，他们加完我就不加了，算了吧，我就不加了。不能和小申去抢女朋友，毕竟小申比我大，也不容易。在这儿发现有一个狗的睡姿是非常的销魂啊！你别把它吵醒了，没事吧？这狗咬的。OK， 这成了狗窝了，这有意思啊！这申哥又认识了2个女孩啊，
这申哥这挺厉害的呀。对啊，这申哥挺厉害的呀。我到现在都不明白他为什么一直还没有找到对象，可能是要求太高啊，还是别的没有看上他。待会儿我准备给申哥做一个专访，聊得挺热乎的啊。这算是尼泊尔的扛把子了，现在在网红界，申哥算是尼泊尔的扛把子，社交能力很强的。我都没敢去问人家，我在这个侯庙来了好多回，我都没好意思问人家，什么加个Facebook呀，帮你拍个照片啊，没有一个都没有加过。包括今天去加的时候，我看，小神在那加他们的联系方式，还有东东他们加的，我都没有选择去加。我觉得这个，既然有一个人加了，就害怕出现什么误会，别到时候给上次给飞龙似的，不太好。